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王的女人谁敢动，作者拈花惹笑，演播一刀苏苏，一种侃侃，后期制作千雪。第68集。夏氏，多谢出手相救。玉清风回到战青城和凤九儿跟前，向木木一拱手，但他依旧站在他们面前，眼底还是有几分防备。之前看不出来木木的身手，如今知道心里还是有几分不安。这样的高手隐藏在龙武军新学子之中，以他的能力岂能心甘情愿地屈身在龙武军军团里？如此隐藏身手是不是别有用心，谁也不清楚。万一他这个时候起歹念，王爷和九儿小姐都会岌岌可危。木九想说什么，却在张嘴之际，一缕血丝从唇角滑落。他抬起手背随意一抹，只是点点头没说什么，后退了好几步，远离战青城和凤九儿。玉京风心头一阵不安。抱歉。无妨，玉大人只是护住心切，在下能明白。木九的气息还是没能顺过来，一张嘴血丝便又淌下，几个吐纳好一会儿之后才稍微缓和了些。他看着玉京风淡淡道，在下是无忧大师门下弟子，之所以隐藏身手，是因为知道就算是不露真功夫也能够选上龙骑军，至于将来待在下立下战功，自然会崭露头角，何必这个时候暴露，惹来一阵的仇视目光呢？玉清风浅叹一口气，这年纪轻轻的，顶多就是22-23岁的模样，竟然就能够内敛大气，实在是难得。树大招风，不如稳步前行，只要有能力总能迈上高峰。木木这话实在是让人挑不出任何毛病。强敌走了，大家依旧守护在王爷的周围，不敢大意。虽然这样的强敌实在是不多见，但万一再来一个呢？万一的事情谁敢保证呢？战青城怀中的凤九儿脸色稍稍好看了点，刚才的惨白到现在竟然恢复了几分血色。木木想过去，但此时正是九王爷给他运功到关键的时候，谁也不能打搅。玉京风心痛不已，可如今已经到了运功的尾声，要是被打搅，两个人都有性命危险，现在已是骑虎难下了。战青城的脸色已经不能用苍白来形容，那是一种濒临死亡的死灰。你若没见过，一定无法想象一个人的脸竟然还会出现这样的颜色。玉京风大掌一直紧紧地捏住，眼看着王爷的脸色越来越灰暗，猛地他回头看着离自己最近的兄弟，一把扯下自己的令牌交给他。召集弟兄们，立即启程赶赴边城。玉大人，王爷他……那兄弟一脸的震撼，王爷如今这样如何能赶赴边城？这和送死有什么区别？快去！玉京风大声道。那兄弟再也没有半点迟疑，一咬牙转身走了。大家守护的阵型之中，那两道身影始终那么安静，就算两个人的脸色都不怎么好看，可是依偎在一起却美得如诗如画。他不知何时将一块令牌塞到他的手里，暗哑的声音比起往常更加性感迷人。你拿着它，这能够号令正君院所有的龙武军弟子，本王不在的时候要学会保护自己。这是凤九儿听到的最后几句话，之后一阵炙热的气息袭上心间，他气息一乱彻底昏厥过去了。九皇叔！凤九儿猛地坐了起来，睁开眼一看，自己分明在一个房间里，房间并不熟悉，却又有种熟悉的感觉。就算没有出门看，也料想
自己一定是已经回到了龙武院的地方。九皇叔，九皇叔呢？为什么九皇叔不在身边？昏过去之前听到的话，让他的心脏一顿收缩，痛，痛得犹如被刀子在宰割。他一把掀开被子，就要下床，却在动作间明显感到手里拿了个什么东西。似乎这东西在他晕过去之后就一直拿在手里，一刻都没有松开过。他低头看了眼，竟是一个黄金令牌，上面刻着九这个字。九皇叔的令牌。九皇叔的话立即在脑海里涌现。拿着它，便能够号令郑君渊所有龙武军学子。本王不在的时候，要学会保护自己。刹那间，心痛犹如潮涌，又酸又痛，痛得他连胃部都在颤抖。凤九儿将令牌收了起来，就要下去，却被一双大掌扶住双臂，将他强行摁回到床上。他竟然没有发现房间里还有别的人。默默，他已经走了。九皇叔，不，你别误会，我只是说九王爷赶往边城了，三日之前已经出发了。走了不是那个意思。我昏迷了三天三夜。凤九儿全心捏紧，该死，在九皇叔这么危急的时候，他竟然昏睡了三天三夜。可是九皇叔耗费了几乎所有的真气来救他，这时候是绝对不可能敢去边城的。如果非要去边城，那么只有一个可能，他要去南蛮。如今除了去南蛮，根本没有别的办法能让他活下去。可是九皇叔受伤的消息恐怕会被那些人散播出去，现在要取九皇叔性命的人绝对不少，九皇叔这么赶赴南蛮太危险了。木木，我要出去。我他身子还很虚弱，经脉刚刚好起来，现在不宜操劳。木木还是将他摁了下来，好不容易捡回一条性命，刚从鬼门关回来，他要学会好好珍惜这条命，很有可能是用九王爷的命换回来的。九王爷如今是什么情况谁也不知道，只知道玉清风带着他离开的时候，他口吐鲜血，面无人色，看着快不行了。谁心里都清楚，就算九王爷真的有什么不测，龙骑军里也不会将消息传开，否则边城必然大乱。所以现在除了随行那些人，真的没有任何人知道九王爷的真实情况。我没事，我必须要出去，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凤九儿最终还是将木木的手推开，从床上下来，两脚落地的时候，一阵眩晕感猛然袭来，让他几乎连站都站不住，可却在木木要扶他之际，他勉强站住了，抬头迎上木木写着关怀的目光，他深吸了一口气才道：木木，我现在很饿，我需要一桌饭菜来补充能量，你能帮我安排吗？好。木木立即颔首。还有。凤九儿一个深呼吸，让自己的气息平缓些，才又道：我要沐浴更衣。过去那三天，龙骑军选拔的工作并没有因为九王爷的离开而有所怠慢。九王爷要赶赴边城，事情虽然来得突然，但因为之前就已经有这方面的消息，所以大家也不觉得奇怪。不过九王爷赶赴边城，可现在他们的队伍在哪里竟然无一人知道，这事儿便有点奇怪了。九儿用膳之后，体力很明显回来了不少，在沐浴更衣后整个人更加精神。用膳时候，他抽空将备选上的龙骑新军名单看了一遍，没想到小樱桃和单一刀还有邢子周都在。如今九儿有九皇叔的令牌在手，在龙武院不管他要做什么都可以，就连院士大人也要听他的。
交代了院士大人一些事，凤九儿回了房舍收拾自己的东西，无意中竟然在柜子里面翻出木木给他的传家之宝，一把黄金小钥匙，打造得非常的精致无双，但总觉得这个东西很眼熟。不，不是眼熟，而是有一种说不出的熟悉的感觉，好像第一次看到的时候就已经有了这种感觉。不过现在他实在是没有心思理会，既然还给了木木，他不要，那暂时先替他保管。将链子绕了两圈，直接扣在自己的手腕上，九儿没时间再理会这些儿女私事，急匆匆往外头走去。刚出门，一道身影迎面而来，看到他，凤九儿就觉得头痛。你离我远点，这家伙简直就是他的灾星。南门许蓦地收回迈出去的脚步，虽然是被他如此呵斥，确实有点丢脸，不过他此刻带着愧疚，没有不服气。我知道你不中意我这个未来夫君，不过你放心，你若不想嫁，我自会向圣上说明，责任绝不落在你身上。你以为凭你的身份地位，圣上会愿意见你？他不是想讽刺他，只是让他看清楚事实。南门许脸色一阵难看，没有不悦，只是几分失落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南门许，你来找我做什么？他还有别的事情要做，不想和他在这里浪费时间。你也嫌我出身卑微，来跟你道歉，我护你不周，随你打骂，绝不还手。他认真道。凤九儿有几分无奈，没想到这二愣子的责任心竟然也不弱，不过他确实是不喜欢自己的，这一点九儿看得清楚，怕是经过凤青音这件事情之后，他已经认定自己就是那种恃强凌弱的人，愿意护他不过是因为那道圣旨，觉得他是他的责任罢了。这年头竟然还有这么傻愣的人，也是神奇。好，既然你觉得护我不周，那么有件事情我需要你帮我完成。何事？是他有错在先，只要他能做到的一定会替他完成。凤九儿从自己的包里取出那张严世子写给他的欠条，你去问严世子要回这1000两，然后帮我在皇城做点事。简单交代了几句，南门许在犹豫片刻之后终于点了点头走了。看着他离开的身影，凤九儿目光复杂，不知道这二愣子能不能办好，不过他确实是个有责任感的人，姑且先信任他一回。正要从院子离开，又一道身影迎面而来。本集播讲完毕，请您继续收听下一集。